从这里活着出去，这是你们的首要目标。你是说让我们打这儿的妖怪？虽然你们只有一级，但是这里的怪也很弱，你们作为一个团队可攻可守，祝你们好运。 怎么走了？别走啊！什么救助好运啊？我们还不会用呢。玩啊！怎么用啊？啊！救命啊！啊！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会儿。 善良的，要不我们讲讲道理？哎，不是不是，哎，啊啊！谢谢。艾菲，你是弓箭手，拥有全队最高的机动性和爆发性，平时是火力人，当战事顶不住的时候，要学着吸引敌人的注意力。 配合你多样化的技能，经常可以扭转战局，懂了吗？你是攻防核心，俗称肉盾，你拥有最高的血量和最高的防御，只要你吸引了足够多敌人的火力，你的队友就有更多的发挥空间，懂了吗？好，懂了。妹子。 你这也太怂了吧，不太像你啊！我告诉你啊，我这是没练好，我要是练好的话，你都不是我对手。看后面！妹子啊，你是魔法师，整个团队最重要的火力输出点，用你的大范围技能去创伤对手，这是你的主要职责。拿着，小林。 你问他的事情做什么？我只是想知道他现在怎么样了。他怎么样跟咱没关系。当年他说要搞游戏就走了，之后再也没联系过我。搞游戏？难道我要去游戏里找他？你怎么了？ 难受，香菇，我得了相思病。
不应该是欠钱病吗？自从上次放了小林鸽子以后，他就再也没有联系过我。